大家好，我是板凳师傅。今天维修这个圆弧套的时候，想让你们学习观看，所以用手机拍下了过程，结果被业主看见了。他说别人长得好看，所以在网上发一些段子。有粉丝，你这个修修补补很脏也很累，不会有人喜欢看你的。拍这个，你难道不觉得自己有一点丢人现眼吗？他说的很正确，一针见血。大家都喜欢才艺主播、娱乐主播，很惭愧。作为一个手艺主播，1万个人看见了我的视频，可能只有1个人给我点个赞，因为我是手艺人，不被大家所喜欢。对了，今天是板凳师傅的生日，祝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的朋友们都生日快乐！祝看到这个视频的每一位帅哥美女以后都生日快乐！你们可以给我评论个生日快乐吗？如果觉得我修的还可以的话，可以给我评论个生日快乐吗？